好，我是丹妮表姐，欢迎收看 Talk TV 的表姐 Online。今天的来宾，我觉得是我竞争者，因为她跟我长得一样漂亮，就是自己讲。好，让我们来欢迎 So， 她是艺名空姐的会长。大家好，大家好。Hello， 我要讲一下，就是她有写一篇很有名的文章，就是因为很多人会问你说要怎么样考上空姐，对，它里面其实写的都蛮官腔的，就哪有很官腔？很官腔。那它是开放性的，就是让他觉得所有女生都有机会。然后我觉得是啊，的确啊。对，但唯独就是他讲了一个重点，就是他觉得长得太凶狠的女生是没有机会。什么叫长得凶狠的？就像现在这样，就我觉得我应该绝对没有机会。我觉得不会哎。没有，我觉得客人看到我一定都会吓死。可是像你 special 就不会这么多。你说 special， 因为你知道长得太和善的人啊，在飞机上就有很多人跟他要一些有。你一定常被要对不对？要什么花生米啊？饮料？也有点长，有点可乐。可是我平常上班的妆会稍微就是画的再更浓一点，所以希望可以更有杀气。你应该对客人还不错，对不对？还不错了，因为我曾经客人不要太夸张。对，因为我曾经就是有个朋友，然后他也是空服员，然后他本身真的是蛮做自己，因为客人在睡觉，然后他们要发那个花生米嘛，然后他就看到客人在睡觉，他就把花生米放在头上。真的假的？我就说好棒哦。可是我也想要这样。对啊，可是我办不到。我要好，因为你平常一定受了很多奥给的气嘛。不少。好，我今天就来假扮奥给，然后你可以演一段，就是如果你今天不 care 这份薪水的话，你会怎么样？对，你会怎么样对他？我不会这一集播出以后就被炒了。不会，应该还好，应该还好。但是他实际上不会这样对客人做事，今天给你来一个发泄。这只是一个就是对发泄。好，现在进去。小姐喜欢吃到什么吗？刚跟你点餐的时候啊，因为原本不是有猪肉跟牛肉，是。我点的时候牛肉已经没了，我想要吃牛肉啊，所以我吃的猪肉我真的觉得猪肉很好吃。所以您是不想要吃猪肉吗？对啊，可是你们到我这边的时候，牛肉就送完了。真的很抱歉呢。不行，你们现在是不行，你要演的是你真实的态度，就是你不用 care 这份薪水，你懂吗？我真的觉得愧疚，怎么会这样？我现在奴性好重，我现在奴性超重的，我真的觉得很抱歉。再一次，好，职业病。我真的觉得那个猪肉很难吃，因为我们刚刚也想要吃牛肉啊。那你可以不要吃啊。可以。对，就是这样，就是。天哪，我好想在飞机上讲这句话。对，那你就不要吃。我觉得我这一集播出以后，就会立刻被。可是他没有真的这样讲，他立刻被约谈。这样你们长官会看吗？会吧，很多座舱长的就我就说，我有看你的那个教学影片，我说真的假的，好尴尬。我说我看了，会啊。你知道，因为后来现在就是很多空服员啊，也都跟风，就是要开粉丝。对，很多粉丝。对，太多，对，很多太多。那因为坦白说，就最红的就是你跟另外，那另外一个好像他已经没在打了。啊，对，他离职，他现在是就是专职部落客。对。那你在飞机上，就是你的同事们会对你投就是什么异样的眼光吗？因为毕竟很多粉丝啊。可是我其实在飞机上也能做自己。所谓做自己是怎样？就送餐的时候都送餐并补妆吧？也没有。什么叫做自己？也没有。定义是什么？就是有些人可能会有一些OK的一些过分的要求，可能还是会去帮他完成或什么。但我们不太。你就不完成吗？我觉得还是有限度的吧。不然你就在去拿手就说照谁嘛，我很红可以啊，最好是啊。你知道我们团27万人。没有，可是有些人这那个要求真的让你觉得怎么会这样？有些人说，小姐可以帮我抓一下背吗？说对不起，我有听错吗？你真的这样讲吗？对啊，我说对不起，我刚有听错吗？然后他就说，对，你没有听错，帮我抓背。然后他就说你可以帮我抓一下背吗？说对不起，我没有办法。然后就飘走。那很好啊。废话，不然你要帮他抓背吗？我可能会真的会，就有时候就蛮好奇这样的要求。可以帮我抓背吗？帅吗？没有，就正常人啦。真的？是女生吗？没有男生，正常人。丑的话不要。或是有遇到一些，例如说。我们都会带笔嘛，然后客人就是很常会没有带笔，就会跟我们借笔，不还你。然后不还的这个还蛮常有的，但我们都习以为常。但有时候以前都会买那种很可爱的日本笔，然后都会夹在那个我们制服。对，这样很可爱。对，然后就是例如说可能借你写一下或者什么的，然后说小姐，请问你用完了吗？然后拿起来说这很可爱，我说谢谢，然后说可以给我吗？去死啊！然后我说不可以啊，然后我说飘走。很好，不是不要给他，谁要给他？不是，我有点纳闷，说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反应？没有，如果是帅哥，如果是欧巴的话，就可以吗？可以，然后就拿那支笔把你电话号码写下来，
在他手上，写在他手臂上，可以。然后笔就这样给他，然后这样给他握。还要透过他的手，对，你有载过我爸？没有。我有载过李敏镐。你可以退休了，只剩无憾的，只剩无憾的。李敏镐脸真的超级无敌小，而且非常帅。可是他电视上看起来挺……他脸很小，他脸应该只有这样子。脸那么小，他脸真的很小，然后身材好高。他好难搞吗？还好。因为他从头到尾都在睡觉，所以你也不知道。而且他做商务舱。如果他的话，你就会一直给他看笔，希望他说我的笔很可爱。请问你要我的笔？请问你要我的笔吗？你要我的笔？你想收藏我的笔吗？对，如果说李敏镐可以。那你有没有遇过鬼故事？一定要讲一下，因为我发现你没有写过。有饭店还其实蛮多鬼故事。来考验你那个组织的能力，因为他刚刚有跟我说鬼故事很长，没关系。我简短讲。这其实我之前有在一个广播节目上有讲过，但就是我在印度，然后睡觉的时候听到就是旁边有人在跟我讲话。印度语吗？对，就完全听不出来的语言。我想应该是印度语。应该是印度语。然后呢，我就继续睡，因为我真的太累了。然后于是我是侧睡，然后我就发现，我不能动。可是我那时候神志非常的清醒，我就想说有那种就是侧睡的鬼压床吗？应该没有吧？不是都是平躺吗？我是没有研究过鬼压床到底有什么姿势。我就觉得有这招吗？于是我就继续侧睡，然后呢睡，然后突然间就是有听到，就是床头会有一个木头的那个类像床头柜这样，我就听到有人在敲，就在我耳边狂敲这样子。好吧，可能遇到了吧。但我对这种事情就是觉得好像，因为听起来蛮冷静。对，因为我当时觉得。反正不可能在这个星球上只有我们这个动物啊，对，一定还有别的生物嘛。然后我继续睡，结果突然间对面的，就是我的床对面有个桌子，然后有一个饭店的电话，就桌上的电话，然后突然就响了一个扩音，然后就嘟，然后就有人开始拨号，然后重点就是重点就是他拨号了以后呢，我就心想说死定了，是会接到哪里？对，但他没有接通，他就嘟，就是他没有打通，他乱按，对，然后我就势必要起来把它挂掉，不然它就会很吵。然后我就想说，好怎么办？那你起不来吗？但那时候可以动的，我可以动。于是我就起来把它挂掉，然后我就走回去，我想说没有看到什么东西，然后继续睡，我就躺着。然后呢，又大概响了3、4次吧。那我真的受不了，又要一直起来把它挂掉，而且我后来真的超生气，我就跑去看那个电话，我就一开始跟他良心劝说完以后，我又跟他说，可以麻烦你让我好好睡觉，因为我真的很累。没有，因为他刚一来的时候我说，我想知道你常去那些三太子在哪，现在根本就不需要啊，你胆子超大。没有，可是我还是会很毛啊。对，可是他重点是你们语言不通对，但是我就相信你用英文吗？你用英文吗？没有，我用中文跟英文都用。对，因为我想说国际语言是英文还是？没有，因为我想说他就是用那个能量沟通嘛。那后来还有听吗？没有，因为后来我就觉得我很白痴，因为那时候已经渐渐天色已经要亮了，然后我就打开灯跟窗帘，就没事了，对，就没事了。然后我就想说，好吧，那我干脆下去吃早餐好了，我就下去吃早餐，然后就遇到我们那一班的座舱长，然后我就说，那个就大家就一起吃早餐嘛，然后他们就看到我，他就说，你是谁啊？就是遇到鬼哦，脸色看起来很差。我就吓到，就说，对，我遇到鬼。我就心想说，你怎么知道？他们只是开玩笑。对，他们只是开玩笑。然后我就跟他说，你怎么知道？然后后来他就说，哎呀，他就在那边开玩笑，他说，一定是你看起来很可爱，就跟着你啊什么。讲这种乐色话，对。结果后来隔天那个座舱长，他就跑来跟我讲说，我跟你说，换我电话响。然后我就说真的假的？他真的就跟着你们一起join you吃早餐。对，因为他可以知道你们在讲什么。我觉得超可怕。然后我就说天哪，那该不会我们昨天吃早餐他在我旁边吧？所以中场电话响，那他也是真的很可怕，跟你用一样的 SOP，就是冷静的站起来挂掉。没有，他就是开大灯。开大灯以后就不响。原本是暗的，然后后来他对，而且我其实那天发生那件事情，我还没有换房间哦，因为我太懒得整理行李。这个人也是随遇而安，你很适合去鬼屋住一晚，然后美茶店是买凶宅，然后就是行李都已经散在各地，我已经想要算了，就这样吧。反正没做什么亏心事嘛，他应该不会对我怎么样。那后来那天没事，就没事，可是我开大灯睡，因为他去找座舱长了，对，座舱长给小，他离开我了。座舱长那天他在闹座舱长，他是基督徒，他就祷告，祷告有用吗？有用吗？因为你知道每一次看那个就 Discovery 的那个就是抓鬼的那个节目。对，然后就叫鬼影深深，然后每一次就是我看过，对，然后每一次呢，就是那个因为当老美家庭，然后他们就闹鬼之后就请那个神父来，对。
然后有一集，那神父还被推下楼梯，我就我会想说，虽然我也是基督徒，但是我想说这方面我还是觉得中国有就台湾有那种权威在，你知道吗？就三太子啊什么之类的。可是我蛮相信那个驱魔的那个仪式，是可以，是因为那个鬼影神他的，因为他每次驱完魔之后，然后隔天那些鬼都更生气。就可能原本就是激怒他，原本可能就只是背着草，然后最后变成整个柜子在震，就对，就全部的鬼都更气，所以我就想说，基督教可能就比较还好这样子。来，那我一定要问一下，你一定很多业务对不对？还好哎，真的吗？为什么？都是一些怪人，例如，因为我就是吃哪一国菜？吃哪一国菜？属于怪人的那种词节，哪一国人？是你 都有 TA 日本人吧？像我 TA 就是黑人，对，我 TA 我是黑人女神的黑人界的灵智，你知道黑人看到我都知道，哦，so gorgeous，哦 sexy，好威人哦，对，然后就这一串，然后每次只要去到黑人圈，我觉得好有自信，所以你一定要有个 TA 吧？你知道 TA 就是你的 target 日本人啊，对，的确是因为那个小家碧玉的脸，就可爱型的脸。也没有很小家碧玉，就是他们绝对不会，日本人绝对不会喜欢我，太恐怖了。对，感觉就就好像是日本人吧。所以日本人很爱跟你搭讪。对，但是我不会讲日文。你刚刚也没有讲日文吗？我只会讲一些很基本的机上用语的日文。就是回他机上用语。你要热水吗？你要热水吗？你要冰块吗？冰块跟那个啊，对，咖啡之类的。对，你要猪肉还是鸡肉呢？没有啦，就是对，不管讲什么都回他的写。内创就莫名其妙，没有啊，最常遇到一些怪咖，所以对陌生人搭讪其实都会有点害怕。哎，你的粉丝最常问你哪方面？应该就是什么都有哎。是关于如何考上空服员吗？这个也有，然后也有一些什么都有，真的什么都有。没有，我相信你收到的资讯应该跟我收到的资讯是差不多的那个，因为都是一些什么都有，包罗万象都有。因为他们很爱问我爱情。哦，对，因为你有那个诊疗室。对，但是他们很爱问我爱情，他们应该问你保养吧？保养也有，爱情会吗？还好。爱情还好，因为我比较少讲。还是问你，就是那一国东西有什么好卖吗？通常应该是。也有，都会有，也有会，譬如说私讯我说要约一下吗？我想说哈，是男的吗？男女都有，要约一下吗？他说哈，那看一下照片啊，帅的话就赴约啊。最好是很是 OK 的。通常也会有问我一些什么都有哎，真的是。哎，你有被粉丝攻击过吗？有啊，当然呢。可是你有什么好攻击的？有，我曾经写了一篇文章，就是在讲说我们工作的性质，然后怎么样，然后其中有可能台风天啊，然后或是外面怎么样，但我们还是必须要出勤的那篇文章。我不知道你们看过，但那篇文章下面就是被攻击惨，他就写说，你就是自己选择服务业啊，台风天又不是只有你上班，不爽不要做啊。然后知道这对，这类这些肯定呢，就是跟你同行，然后也开粉丝团，但没你红的人。没有啦，一定是这样，一定是这样。然后要不然就是我之前我记得有一次我写了一篇，我在飞机上遇到一个妈妈，然后就是飞机上有一个那种类似像挂外套的衣帽间，大概这样子小门这样子吧，门就这样子，就挂一件而已，就一件之类的。然后就是那个妈妈在那边一直开那个门，要上厕所。然后呢，我就写了一篇文章，因为在飞机上面很多人不知道说厕所在哪边，然后他就一直开，不就是会有一个标志吗？他可能没看到，他一直看衣帽间的门。然后我就写一篇文章，我只是单纯的觉得说这个妈妈很可爱，怎么会觉得这么窄的门她进得去上厕所吗？下面也是被骂翻的，就有人写又骂翻，对，骂翻，就有人写说，你以为每个人都跟你一样每天坐飞机吗？我们为什么会知道厕所长什么样子呢？我们怎么知道厕所大还是小呢？我们哪知道厕所的门怎么开？好，然后我就想说，天哪！哇，这就是我要就上飞机录一集，来，你们谁进得去？你们谁进得去？这门那么窄，你们谁进得去？这样子哎，对，这样子谁进得去？只有你本人进得去好吗？一般人哪有？我也进不去好吗？对，然后我就想说，天啊，怎么会这样？然后下面人就是非常激烈，后来我就觉得说，赶快删掉，赶快删掉。我没有删掉，因为我也是蛮热衷跟就是网友吵架的。真的看不出来。我只是说这个妈妈很可爱而已。对，而且你用可爱这个词。对啊，我并没有，我真的对她没有任何恶意，我只是单纯觉得说，妈妈怎么会可爱到觉得那门这样子可以进得去？我连蛀牙都被骂过啊。蛀牙被骂过。对，你看，所以你看，我们就是差不多，因为蛀牙，我就写说我蛀牙蛀到牙齿断掉了，但是医生都很难预约，然后下面也是有人骂。他骂什么？就说有什么
早预约这样子。没有，他说是你自己不好刷牙啊，然后不然就说，我就说牙齿很贵，因为要装个牙号，一个牙套。贵的。对，他就说，你不知道美国更贵吗？也没有哎，可是我上次跟我牙科的朋友那个就碰面，他们家做牙彩的，平常那个牙齿啊，去做一个那个牙套把它弄住，对不对？对啊。它的材料大概才2000块。哦，对，因为可是它就是功夫的钱啊，功夫的钱。对啦，可是我就觉得哈，对，是暴利啊。只是他就跟我扯说，你不知道美国就是牙齿更贵吗？对，我脚查健保。对呀，问题是我们是台湾人呢，你干嘛拿美国物价跟我们比？对，同行就是我们没办法做这行就会这样。反正基本上写什么都很有可能会被攻击。哎，那你前几天就写了一篇，就是厂商就是很爱如你，叫做如你什么事情？就是因为通常我都会先试用一阵子，然后我觉得它很不错或者什么的，然后我说好，那我来愿意帮你写。但有些厂商真的就是会可能他可能很急着上稿或者什么，他就会说那你可不可以，例如说这礼拜收到，下礼拜就发稿或什么？我觉得这不太可能耶，而且不太可能就是我们现在写的文章都会有人去看，那也就会有人相信它是真的。我不想要这样欺骗将功附劳。很好啊，人很好。然后就我尽量就是基本上我都会就是去把关这样子。然后可是之前也有一个就是要邀约我，它是一个我从来不曾用到的烹饪的东西。然后因为重点是我平常很少烹饪啊，可是锲而不舍。我想说你不要再懂了。我曾经也被锲而不舍过，被锲而不舍过是按摩棒。他被锲而不舍，按摩棒我要写3次信。我刚刚说。不是，真的没有在用。他可能觉得我很适合，他可能觉得你风格。对，他就是意思当按摩棒嘛。后来我真的就说，我现在刚好主持另外一个节目，那个节目尺度很大，那个呢你要置入的话可以，然后就总算为按摩棒找到一个地方可以置入。3次，然后我真的我是蛮感动的，真的是小心。对，哪一个按摩棒可以把我们就是前后环班的长达？自己本身有试用吗？没有，可是那个棒的节目我们不用讲效。OK， 对，我们只是让它曝光而已，所以但是我真的没有用过。有一个就是卫生棉的品牌，然后他们也是说要合作，然后我说你先给我试用 ，OK， 然后就拖很久都没见，然后后来好不容易寄来，就刚好就老娘月经刚过，然后对，所以你要等1个月嘛，然后后来隔2天就打他说，我说我现在没办法给你答，因为我月经才刚过，而且对方是个男的，我说我月经刚过，然后他就说他不能理解你月经1个月只来1次，对，然后他就说就是你可不可以就是先感受一下，然后感受怎样感受？我说我没办法感受。如果说要你用 rap 的方式，然后念一段就是你在飞机上的广播。我跟你讲，因为我没有广播。你不广播的吗？对，我们广播的是非常资深的人。然后给我2句就好，2句，我给你一个示范。想想看。对，一定就是系紧安全带之类的啊。我们正通过一段不稳定的气流，请回到座位上，系紧安全带。有英文吧？还是英文不好？ We are passing now a turbulence. Please back to your seat, fasten seatbelt. 很 OK 啊，OK 啊，一直很 OK 啊，高度很低，English very well。好像是 very well。English very well。有办法吗？有办法 rap？ rap 很难呢。对啊，什么 passing 什么啊，我这个讲不出来的。We are passing turbulence 啊。We are passing turbulence。不如这样好了啦。我觉得蛮有兴趣。我讲你还念出 rap。Ladies and gentlemen, we are passing turbulence. Ladies and gentlemen, we are passing turbulence. Please back your seat and fasten seatbelt. Please back your seat and fasten seatbelt. 我到底怎么去比克斯采访导演的？Please back your seat and fasten your seatbelt. 对。Seatbelt。感觉开个接，你不觉得可以接上吗 ？Ladies and gentlemen, we are passing turbulence. Yeah. Hey, please back to your seat and fasten your seatbelt. 你看，你们搭档，你们挖洞，对不对？你看，就是你们哪有？我觉得不错哎。对，写信到我们公司问他要不要改成这个。对，你就全部人都真的会，这有点真的会 fasten， 这有点嗨哎。会 fasten，这种可以呀。就是我来吗？你来。哎呦，这样不好玩呐。那你就尽量跟的就是。我不然我示范一个正常的，然后你好，你示范一个正常的。Ladies and gentlemen, we are passing through turbulence. Please back your seat and fasten your seatbelt. 居然
讲这个。嘿，ladies and gentlemen，我要推荐这没有人知道好难，是不是？嘿，prepare your seat and fasten your seat belt， 可以吗？都没有来宾念过我的游戏，刚刚因为英文不是很好，所以有些词都忘记。建议他改成这个啦。对，这样我就会醒来，我一定会，因为平常都不 fashion， 你知道吗？不想理他。那接下来还要考你，因为你 po 过就是很多就是你去各地玩的照片，想说你到底记不记得？来，这一双脚，你要帮我记得你在哪拍的吗？关岛。错。哎呀，我听到。然后关岛跟 Okinawa 实在是太像，因为反正沙子都长一样，不然说垦丁也可以吗？垦丁拍的嘛。好 Okinawa 答对了，答对了。我觉得是关岛。这个你应该是正记得。哦，斯德哥尔摩。对，这个因为最近 po。最近还去。这个呢？日本在哪里啊？应该有惩罚。对，等一下，应该有惩罚就变这个啊。等一下，我想一下，这我去滑雪的时候拍的。这长野县啊，是北海道。哈？对，是北海道。然后是北海道。平常他都在诓你哦。等一下，不可能。我不知道他写的是北海道。长野啦。有了，我没有做功课啦，我没有做功课啦。怎么可能？那怎样？要 rap 吗？要 rap 吗？怎么可能？有办法吗？有办法吗？没办法啊。哈，偶包很重。等一下。你跟女生有 rap 吗？等一下，这个是长野县吧？他说的。因为我目前还没有去北海道的那个雪场滑过雪。哦，是哦。对啊，因为这是我只想问小编自己认分。小编认全的那边。长野是不是？是长野县吧？那个小编 rap。好，刚刚瞎扯了一轮呢，他还死跟我 rap， 没关系，我之后呢一定会找一个机会逼他跟我一起 rap。今天要送你一个小礼物啦，因为小龙不才就是刚好出了一本书，又没什么可以送你。这本书我超想要的，超想要，我没买哈，我没买。不是啊，我想说你会送签名版的呗。我没买，你有准备礼物给我吗？有，当然。有好玩的吗？有好玩的吗？是可以拿来讲的吗？可以啊。是有趣的吗？有趣的。我不晓得你觉得有不有趣？该不会是约里有你吗？有你吗？没有我了。没有你，那干嘛给我啊？不行。哎，办公室很抢手哎。真的吗？虽然说已经过了1-2个月。不会，这里面没有你，没有我，但是这个很抢手。这很抢手，是哦，每年拿到。请笑纳。今年没有拿到，这里面最有名是这个吧？对不对？这个拿出来讲，这是什么？蛮漂亮的。这个我不知道你知道这是什么？这飞机迷都一定知道它是什么，它就是飞机飘带。你知道飞机飘带吗？哎，我不知道哎。飞机飘带就是认真的飞机飘带，就是飞机的门上都会有一个飘带，然后我们要就是要起飞之前都会把那个飘带拿下来，那是一个安全程序。然后后来飞机飘带就衍生出各式各样的周边商品，这个就是其中一个。然后通常都是写remove before flight， 然后这个是写 kiss me before flight。哦，原来这是有趣。哎，我完全不知道飞机飘带这个东西。哎，这飞机迷超爱。我没有在迷飞机啊，对不起哦。好吧。谁没事会迷？有啦，很多人。我知道啊，有人还是那个铁道迷。谢谢你的礼物，谢谢。那还有一个。还有吗？还有。对，这个就是希望你可以用得到它，就是定妆灯雾，我觉得蛮好用的。哦，我一定要，因为我中东油铁。中东油铁。希望你会喜欢。好啦，那个阿叔，你就过年拿去垫菜刀汤啊，还是？哎，你要帮我签名吗？可以。太好，得到签名版。不然你再多带3本，看你飞机上的卖几个好了。在免税名车的时候顺便卖。对，你说台币280，免税的200。帮你展示在那个。对，一定要帮我展示。好了，我们下周见。